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如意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场狂风之翼的比赛。这场比赛里有恶魔、海盗、哪吒、野兽和野猪人。看到野猪人，我心里是一亮的。这个版本的野猪人的确是很强。有机会我倒想试试这个英雄，不是，倒想试试这个种族。关于狂风之翼这个英雄，我其实对他的感觉很一般，因为他的技能，我总体的感觉就用处不大。第一个技能给一个随从加22的一个属性，这个用处实在是不大。它是每过隔一回合才能使用一次。第二个的话是每隔2个回合才能使用一次的，这个我觉得还有点用，因为它可以获得2枚铸币。第三个技能的话呢，可以获取到你当前等级的一个随从。这个的话，总体来说我也不是太喜欢，因为它虽然说它能获得当前等级的一个随从，但是第一个是它间隔的时间太长，第二个的话是得到这个随从的话，它那个随机性比较大，经常得不到你需要的那个随从，所以说对这个英雄我感觉很一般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了。这样的话可以拿三个随从，这样互不耽搁。前三个，第三局的话有6点入币，随随便便拿2个随从。嗯，这个这回合有8笔铸币，呵呵，也是碎了。哦，拿当前等级的一个随从，这随便拿一个。这个场面感觉比较稳，呵呵，全部一全部是1级，不是全部是1点生命值，这也是醉了。嗯，免费刷，用侦察兵来搜一下。把这个变成金色的不错。哦，我场上是有一个25，这有个34，看起来会完美，但是我现在手里没有，我现在手里没有那家。哦，这样这样就完美了。找一个那家出来，那我这个场面相当的稳了。哦，对面很恶心的。哦，这还打平了还，我以为我以为会输掉，我这么多人。这个那家这个42等那家可以走了，他的技能已经用完了。这个四幺这个也可以走，我还是想升级。我靠，怎么卡了？
不要乱卡呀。嗯嗯，我要玩大家，他过来的这3个牌，感觉用处都不大。继续刷2级，刷中间的那个技能。4级酒馆，大家牌3级其实就够。4级也就是个也就是一个那个深蓝啊，也就是那个蓝调。没东西。在这个版本里边，其实对下水手那个依赖性强度相当于是降了一些，因为有了6级的肌肉肌肉那家，所以说我们现在那家牌升到高等级还是有一些作用的，至少多了一种选择吧，我感觉是。嗯，哦吼，直接升级，直奔那个肌肉那家去。这，哦吼，对面走的还是赚钱流啊。嗯，我觉得可以，我这么玩这么多把都没输，可以直接升级了。我感觉对面应该都不是太强。嗯，这次看能没刷到，没刷到算了，下回合再说。我这个场面其实也不弱的。
我后边需要谁呢？需要那个肌肉那个大家，还需要那个秘书师。秘书师，嗯，哦，他应该打不赢我，他只要没那个香蕉园，但是很但是挺恶心的，他这牌其实很强的。哦，主要是再加上他的技能简直无敌了。哼，无话可说，输的点儿背。嗯这个4-5的跟大家来的，这个大家还是挺有用。两个，两个，第二个先放手里吧。这3个技能都不咋地。这个不要了，因为我后边的话，我可以通过复仇拿到那个塑造法术，因为我这个那个法术太弱了。我感觉我花3费拿那个酒馆法术有点浪费。哦吼，酒馆法术的这个随从呢，快来了。嗯，不要不要不要，那个变金的太贵了。刷大家。哦，好惨啊，刷出来了。哦，不错，把这个变成金色的这个也挺好。总体来说很惨，没有刷到。来了，肌肉什么领主，这个也是无敌的。肌肉这个肌肉领主来了之后，我就差秘书师了。哦，这2个法术来的太帅了，我现在正需要这种酒馆法术。
这点儿挺背啊，这都能打输。嗯，这尴尬了，这牌。速色法术吧，发现一张，这两个6级的随从是天然搭配。嗯哼，没，哎，我的那个秘术师，我刷了半天都没看到嘞，第一个还是第三呢？第三吧，让所有团队都占点便宜，都沾沾光。哎，我这一局里边，我拿了这个5/4的这个金色的那家，但是我附身技能太少，附身王语技能太少。我感觉第一个可以走了，我感觉前面这两个野兽可以走了。秘术师，哎，又过来个上水手。这三个是我没东西给他加呀。啊，这个出来2次吧，相当于是有个临时的，这个上水手。这个正好可以走。我现在团队身材都没长起来呀，先冻着吧。我现在团队身材都没长起来，我的哦，他这个九个法术用2次没用，他他好像只能触发1次，所以说这个就先不用了。哦，没东西。另外一个小当家拿下来也用处不大，因为他这放不上去。看看能找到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王语。啊，不行。
把这个上上去，把这个南家给，把这个小南家也给上上去算了。反正有蓝调，这蓝调啊，又一个。这样的话，每回合都要掏钱来买一个触发回合结束的效果的，这有点尴尬了。哦，这哥们看样子要抬走了，抬不走。我手里有一张蓝调了，变金，变金不错，找牌，这找的牌有点尴尬呀。哎，秘书师来了，这个要把它冻住。秘书师，呃，要不把它冻起来，冻起来之后，下回合把它变成金色的算了。反正我手里是有一个变金，而且我的血量也打一个死人，我都不相信这次会输。直接拿一个金色的秘书师。不过这个秘书师来的有点晚，太晚了，就场上只剩3个人了。这个角斗士待会儿可以走了。拿金，强行逼出一个他的金身出来。哎，这2个，算了，我还是拿这个金色的。直接拿这个金色的这个秘书师。其实刚才是想要不要再拿一个金色的这种肌肉领主，我感觉没必要。疯狂刷，疯狂刷酒馆法术。哦，对面死了，他的身材差的还不是那么一星半点的。好了。
这次分享就到此结束了，轻松获胜。好了，再见。